接下来我们将进行的叫做积分战，每个类别的舞种将抽签分为两组对战，比赛一共分为五轮，每一轮都为同舞种对抗赛，每个舞种之间对战分为1v1 battle， 全员 routine 对战，出战队员不能重复，每回合赢的一方积一分。就自相残杀呀，同舞种的。就前一秒你还是兄弟啊，战友啊，下一秒bang，节目组直接干这一趴出来，就是让兄弟打架了。乔治对阵杨凯，这场 battle 平常可看不到哈。震到了，就是看到两边都很出色的。我接到的学员，他已经是江湖上非常资深 OG。乔治，我的接到出来的，他就是技术非常高的。哇！哇！去雷小杨，电门。现在我们请四位队长共同商议。Hip Hop Wacking 加上 Lucky， 加油！其实很难看，线上的人群是非常炸。确实，最熟悉的那个人真的有点吃亏。第二轮我们的 Routine 战，所以我觉得对面的实力跟我们这边的实力都很强。最后轮必须。队里边的队员未必是你们全部满意的，给大家一个机会，在其他队里边的这些队员，你们其实是有机会把他们给撬过来，但是给大家设置一点点小障碍，含情脉脉的走，手不要松。对，含情脉脉的走，手不要松。哎，然后你问大婷说，哎，你不是要练舞吗？你跟着我干嘛？生气的问他 ，Why do you like 香菜 ？Why？乔治老师，我很想你加入我的战队。来来来，没话没讲话，没讲话。他们为什么要剪断我的辫子？我之前有长发，为什么把我的辫子剪掉？马上就要进行我们今天的35位舞者对阵35位舞者的最后一轮 routine battle， 而且这一轮将会有4分的积分。时间太紧了，只有十几个小时吧，要排一个35人的大旗舞几乎是不可能的，因为我之前在 TI 一个这样30-40个人的大旗舞，最起码是要半个月到20天以上的，这只是最少。啊！现在我们请四位队长共同商议。淘汰哪几位选手？本节目由生而为的勇闯天涯 Super X 独家冠名播出，勇闯天涯 Super X， 够胆够 battle。客官您来了，客官里边请。欢迎收看本周的街舞要 one more， 8月8日周六晚8点，街舞江湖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接下来我们将进行的叫做积分战，每个类别的舞种将抽签分为两组对战，比赛一共分为5轮。第二回合为全员 routine 对战，我们将会请全国70强分为2大组进行35对35的 routine 对战。舞者的命运跌宕起伏，四位队长也将遭遇人生中一次难以磨灭的经历。快点喝掉它嘛！快点喝掉它嘛！我咋了？果然不愧是街舞破圈第一人，队长也得喊 OG。街舞太上头，火锅来消愁。8月10日周一晚8点，记得来浙街吃火锅了。周五中午，我们一起火锅吧。小二又扒门缝探听到了队长的一些小秘密。快问快答，熬夜让你更痛苦，还是早上起来更痛苦？早上起来。夏天
家里面只有一个选择的话，你选择开空调还是用 WiFi？ 我要 WiFi， 那还是 WiFi 吧。请用家乡话夸一下我们每一个人。太犀利啊，舒舒服服，冇得顶啊！黑爸，身上的哪一个部位？眉毛吧。两位幕后 boss 也迎来了队长的反击。觉得这一季最后总决赛，希望两位真的 battle 一下。小二一人选出声援队长的提议，总导演和总编剧的 battle 谁给安排一下？不知道上周的《一起来看流行舞》大家看了没？小二不仅被舞者们的实力征服，更被他们的游戏黑洞体制彻底打败。这个是什么意思呢？脸。这是我见过最烂的演技。长在王一博队长笑点上的小鸡惊喜乱入，讲述幕后趣事。我前一天晚上还去那个就是做足浴了，你知道吧？就把脚修了，对，修了，牵脚刮脚，对吧？对对对对，都要修一下，修比较刚刚，对，感觉会冰凝一下，比较细腻一点的画面。因为我知道他肯定得给我放大。本周日晚18:30，杨雨婷、雷小阳、杨凯和小明来到直播间，竞猜门票送不停。Yo， 现在鸡哥给你来段 freestyle， 郑重告诉你，前三名获得入场门票，所以这个门票非常的重要。可能你觉得我现在的说唱有点搞笑，反正就是要获得门票，这个门票对你对我都非常重要。嗨。来来来，精彩继续，跟着小二一起来看看街舞营业中惊现的本季最帅选手。是这一季最帅的选手。究竟是什么样的游戏让他们做出如此高难度动作？太难了，最后谁会是赢家呢？我想输，很难，没想让你们输。让我们在11号周二晚8点一起拭目以待吧。街舞纪录片《这就是舞者》在13号周四晚8点全新上线。街舞江湖英雄辈出，有人一路修炼功成名就，有人另辟蹊径自学成才。名利上你得到了，你还记不记得你当初来这里的初心？每个舞蹈的作品我都必须把它抠成是艺术。各位客官可以跟着小二一起了解舞者们背后的故事。第一集就先跟着小二来揭秘公孙和小鸡与街舞的故事。7号晚8点锁定街舞潮流图鉴，前线捕捉第一手潮人指南。这一期请来了江德潮和梁华杰，拖鞋哥梁华杰，还有我们一帮成名的新生代江德潮小潮，欢迎。可是他们是不是忘了这可是个潮流节目？哎，小二想不到原来舞者们平时的穿搭这么朴素的。这个就是我日常的风格，我练舞比赛都这样穿，基本上。小二真羡慕这样的蜜汁自信。时尚就是我本人，我就是 fashion。这样的两个人，真让小二期待他们的对决呢。本期我们的双重关键词就是土酷加夏日狂欢。本周的精彩放送就到这儿了。如果觉得满意，可以给小二来个收藏弹幕加分享3连。下周我会更加努力的。